确定有些东西是不是100%它全资，可是最大的那个赛马场的酿酒厂，因为他自己，他直接把它买下来。我也是查新闻才知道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以前我是想说，哦，这是我岳母的男朋友嘛，那他有时候来跟他聊一聊，他有在弄股票或什么的，稍微聊一下，然后都不知道他这么牛逼，然后后来知道说，哦，原来他还蛮。里面有没有人？赶快离开！快转过来，你快转过来。少吃一点嘛，不要踩玻璃的地方哦。里面还有人吗？小电线，小哎，那个不要摸那个电线，很危险！不要摸电线。那个瓦斯哎，有瓦斯哎。里面还有人吗？哎，那个不要摸那个电线，很危险！不要摸电线。